哦，艺人也都在玩这些啊。对，那我之前的第一个队伍是先跟 JJ， 那组了 SMG， 哦，然后我们那时候也是拿了世界冠军。哇，这么厉害啊！那后来我第二个队伍就是 TXO， 那我是跟五月天的怪兽兽哥，我们一起组队。哦，哇，哎，好梦幻哦！对，一头栽进去电竞的时候，没有被妈妈吗？家里有同意吗？对啊，其实我栽进电竞的时候年纪已经偏大了，几岁？那时候几岁？那时候29岁。啊，对耶，太那很偏大，年纪太大了。因为通常25岁之后就已经会慢慢的走下坡，走下坡。对，因为我年轻的时候，其实那时候电竞还没那么盛行。嗯，然后传说是2017年那时候出来的。嗯，然后我就一边玩，然后就想说，哎，自己玩的还不错。然后就去参加比赛，结果然后就不小心拿了台湾的总冠军。哇，这么不小心，也太不小心了吧！下次要注意哦。总冠军，然后拿了世界亚军。然后对，那时候是第一次代表台湾去参加世界赛。Online game 好像最厉害还是韩国，对不对 ？PC 的话，还是韩国跟中国在比较输赢，所以他们两个国家的待遇，就是选手的福利这些，也比较好一点。对哦，啊，你觉得这个可以吗？当这个哎，玩一个 online game， 然后可以当一个职业吗？我自己觉得有天分的话，那一定是可以的。以台湾的玩家来说，现在大概是100,000左右。所以是1-200万分之的前20，然后有就会有所谓的电竞俱乐部来邀请你来做所谓的测试，对，还不是入选哦，是测试。那测试完之后，如果觉得哎你真的实力各方面都不错，才会让你去打比赛这样子。哦，但这个参赛已经代表台湾了，没有在国内，先在国内打俱乐部的。然后打完，然后再比台湾的很多俱乐部，大家出来挑战，然后赢了才能代表台湾在海外再去比赛。没错，没错。另外一个的话就是参加很多的赛事，然后让人家看到你。然后第三个的话就是，哎，如果有职业选手已经认识你，然后跟你玩过，觉得你的实力受到他的认可，你很强。对，然后用推荐的方式。这个刚入行薪资大概可以是多少钱？我觉得台湾的电竞环境还稍微没有像外面那么好。那我们已经是行业中的顶尖的顶尖，但是我们的最新的新人就是最低薪27,500。哇，那也是，那也是打工仔的钱。那27,500，那他那个，譬如说他一天要打多少？最少都是12个小时。要打手游打12个小时，然后我说的是最少，最少，难怪。然后没那么困难啦。哦，然后27,000，好，状况是这样。以前玩 online game 真的就是因为好玩嘛，我很喜欢玩，我很喜欢玩。对，当有一天你这个好玩变成职业的时候，经常就不还好玩。就是说，如果你一天打12个小时，你有办法受得了？椎间盘突出，对，你不可能久坐嘛，突爆。所以我们都是站着打。站着打，没有，他们玩 PC 啊。哦，那没办法，那你要坐着啊，那就不行了。然后还要买配备，还要干嘛？前期没有收入，优化它，然后家庭里面的一个角度，还要革命。哇，家人支不支持，对不对？这是问题。所以我们只能用年轻的，对，我们最低年龄就是16岁。啊，然后16岁到25岁算是他们的精华时期，再大一点就会比较累。好像很多艺人也都在玩这些啊。对，那我之前的第一个队伍是先跟 JJ 啊组了 SMG， 哦，然后我们那时候也是拿了世界冠军。哇，这么厉害啊！那后来我第二个队伍就是 TXO， 那我是跟五月天的怪兽兽哥我们一起组队。哦，哇，哎，好梦幻哦。对对，但是要到这个程度太少人了。对啦对啦，那个程度确实都要很高啦。嗯，啊，你现在已经变教练？不算教练了，因为也还算教练啦，因为我从教练再变成自己是创办人，我自己开了一个电子竞技战队。哦，自己是老板，是有个对，有个。但是因为资金有限，自己出资嘛，所以就是自己兼老板兼教练，然后兼行销，全部兼了。